公孙先生，你是毋是会斗帮忙想一个办法来解救白五弟？假使典护位，你若是突然间破病，无法度保护着安代人到上头，那安尼安代人你要怎样？我若是真是破病，安代人就用去奏明皇上，另外选一位官员，保护伊往上用。哦，对啊，我就用去用这件代志为地奏明皇上，互白五弟会当带罪立功。好妙计！为着要解救白五弟，我就来假变。必须先请求义安公主相助。你是讲天子议会？昔日玉堂前经救过义安公主。白玉堂所犯的罪，应该讲互义安公主知影。你敢知伊去倒位？听讲建和为离家是为着公事，究竟是为着什么代志？这我就无清楚了。公主，我甲你讲好。好啊，你讲。开封三宝。
即参见公主。殿后位，请坐。谢公主。毕竟许久未曾进宫陪伴公主练剑，不知公主近来剑术如何？大上进步真济。身边也无良师指点，你哪会进步呢？以公主你的聪明甲着才智，不只是剑技练得好，就是轻功，相信也一定练得真好。这是殿后位，你想去夸奖。啊，对啦，听讲你离家是为着三宝的代志是？是，属下是去擒掠白玉堂贵案，要有抓着无？已经掠着，那人伫倒位？现时近在天家。那你被壮士所犯的罪，毋着真重咯？是，伊偷三宝，这件罪名就会用去将伊判死罪。敢拢无人会用救伊心？恐惊的真困难。公主有意救玉堂，我有意嫁可用旁，配合的相变妥当。这张所写就是要替白玉堂脱罪良情。皇姑来找皇上，必然有事无议。既然你甲无耐心等皇上驾临，是毋是用个交代妾妃替你转走？贵妃，我看毋免啦。皇姑毋讲，事情我也已经知影了。贵妃聪明伶俐，文艺知识，这我嘛袂感觉奇怪。皇姑如此的称赞，妾妃实在不敢当。愿皇姑为着要报恩，想要救白玉堂，大概也无遮尔啊容易。皇上圣德如天，为什么会无容易呢？婉儿，伫我的面头前，你有啥物资格讲话？贵妃，请你看在我的份上，原谅伊的冒昧。婉儿，你也愈来愈放肆。如果你若真是深受皇上的宠爱，毋这用爱讲啥物就讲啥物。贵妃，我讲安尼对无？皇姑讲话技巧，真是令妾妃赞佩。妾妃同向皇姑，请你多多指教。毋敢，既然兴王也袂罢掉，那安尼我就就此过世。是妾妃无要婉赏。婉儿，
厝内在创啥物？也毋是为着迄个白玉堂，想要来向皇上求情啊。哦，那安尼路边想起来，白玉堂若是无走，我看必定会去互迄个乌花的拖头落入去开王府啊！因想要救白玉堂，哀家就要彻底阻碍。对，贤弟。昔日的我，东亚百姓，今日为官我罪人，别分闪灰辨不真啊！好英烈当有因，因事为你上感慨，情上贤弟你好应知，头发之罪。虽也重大，义务的为你拄做在。世事变化千千万，人生是活是刹那间，生有何喜？来是车身，也是空空。贤弟气概，有了解，有的不当初，你也好知。我不怪谁将我害，自作自受，袂怪谁啊来。小事难忍，心啊断。偏偏你不必为我还，你听有兄来相劝，我愿领做赴黄泉。包大人，要将我来迄个光明正断，依法问斩，我死也无怨。人生总有一阶段，世上有啥物通好留啊恋？贤弟万岁，拄安挑起，冤兄为你做求情，不但贤弟你免死，情上引炮解报应，咱兄弟啊团结，会啊我义，为国效劳啊！将干地。对，包大人对我已经发话示允了。我知影讲，安尼拢是为着兄长甲店兄恁两个关系。总有一天，我若是会当无罪出狱，我应该爱督报包大人才对。
公孙先生，咱大人，包大人有请，叫你紧过去。贤弟啊，来，这位就是公孙先生，我知影。乡长，包大人就要爱你去，你紧去，唔通互等伤久。是。公孙先生，你知影包大人找我要做啥物？拄只皇上有旨来，调包大人甲你郑重见驾。皇上，天后的骨龄严病，不能保护金车同恶。请是有这个代志。启奏皇上，包丞相所查的话，恐惊的无确实。박总管，你为什么说包拯所讲的话是假？天后话是一个心强力壮的人，你哪会讲忽然间来破病？路边想起来，典昭一定是伫推卸责任。典后话今在何处？继续审问，在宫门外候审。算是入宫见驾。是。皇上有旨，典后话入宫见驾。笔记叩见皇上。典后话，你的伤卡是安怎想？笔记防止往咸空堵，无对通天困，双脚浸在毒水之中3暝3日，会惊了后病情发作，行动困难。典后话，你偏忠心平心。谢皇上。毕玉堂实在是太可恶。头宝便是国产，不管你动机如何，一切都要问罪啊！皇上，白玉堂头三宝，军队迷失的细沙，确实乃是一时的冲动，但无听。白玉堂平时的行为是仗义扶弱，实有义劫之风。当时伊又曾经救过义安公主，请皇上将轻发落。皇上，家有家规，国有国法。白玉堂若无将伊低调，焉得安武天下？皇上，皇上，白玉堂，伊家头三宝必定武艺超高，不如皇上现在典后话身上有病，不能治任，将伊白玉堂交予微臣，予伊会当保护微臣出境查查襄阳，也通好予伊入宫赎罪。启奏皇上，若使白玉堂保护颜大人出境，出去襄阳便可安然无事。颜大人也可替皇上查出襄阳情况，达成任务回京。且慢，皇上，白玉堂是重犯，太危险，太危险，要哪会用你来保护亲切呢？白玉堂确实是一位难得人才，皇上玉令，化我冤为动容，岂不是国家的大幸？有道理。皇上，白玉堂是钦犯，无暂不再来互伊做官，你若安尼生，来鼓舞人犯罪，万岁爷，这太无妥当咯。皇子见驾！闭门平心。上天哦，我予第二相媒来传口路，有要事叫皇兄甲万寿宫有事走哩。好。毕玉堂占驾天鹅，典后为未能出境之事，后殿定决了后再做决定，类是起驾万寿宫。
总司，总司，公主来看你。公主，公主，你是金鸡玉后之妇，哪通来这个所在呢？但阮公主是专程来看你的啊。哎，小人唔敢当，小人唔敢当。总司，我甲你讲一件代志。今仔日我有去求阮母户，现在母户同阮红兄甲万受伤，叫阮红兄都爱谢面你。那你明仔载透早，你就当离开这个天牢了。多谢公主鼎力相助。唔免客气。公主，已经这么暗啊，你来遮敢有啥物代志？奉圣上，请公主回宫。万姨，无咱转来去。是。回宫是。好的，是。你所做的代志，也来惊动到太后，连太后也替你讲情。皇上明仔早起，就要来放你出天牢咯。也毋过，本座早一步，阴暗就要甲你抓来去过刀。慢车！王总管，三更半夜要将白玉堂押去倒位？奉圣旨，要押白玉堂到法场处决。王总管，白斩钦犯，那你请你将圣旨摕出来比一看。本座是宫廷的总管，无圣旨，敢讲就袂用你来杀一个偷宝的重犯是？当然会用的，若果依国法，白斩钦犯就一定要有圣旨。干涉本座的代志。干，也毋过钦犯是被之所了，我就有权过问。啊？你讲？总管不依国法，那就恕颠覆无礼。来啊！来，进来！